你知道这个完全人有很多的意义，但我简单的告诉你，这个完全人是从心里面彻彻底底相信上帝的那个人。你知道，他就说你要在我面前做完全人，我就与你怎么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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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知道神要祝福我们有一个前提，是你真的相信我可以祝福你、爱你们。我要求神与你同在。接下来，亚伯兰就匍匐在地，神就对他说：“我与你立约。”立约的内容是什么呢？我想你在15节里面、15章里面，我等一下会再一次的再跟你分享。但是我要请你知道，在第17章，就是你现在在读的这个部分，在第17章的第5节，他讲到第一件事情：从此你的名不能再叫亚伯兰，要改名叫做，再次提醒你。神说你要改名叫亚伯拉罕，它的意义是什么？圣经说它的意义叫做什么？叫做什么？多国的父。你的名要改做多国的父。再次提醒你，你知道今天有一个99岁的老先生在你家的附近，然后他的老婆每天在叫他，跟他讲说：“哎，多国的父，你是邻居，你不笑我都笑了，对吗？”他每天跟他讲：“哎。”这老细阿哦，记得来吃饭哦。你会有什么想法？可是你知道，神就是要你相信这件事，因为对亚伯拉罕来讲，当神第一次出现之后，亚伯拉罕也觉得我就信了啊。可是我是嘴巴信，但是我心里呢？所以他老婆每天，所以上帝第一件事情说，你要记得，第一件事名字要改名叫亚伯拉罕。然后太太要改名字，他的改名叫做什么？莎拉。莎拉叫做什么？多国之母。他的老婆90岁。亚伯拉罕每天在家里做事的时候，这个世界报紧的来哦，给我提地哦，一个90岁，一个100岁，两个人伫遐画来画去，拢是讲这个好生，两个人拢是看起来无好生啦。两个人画来画去，你是厝边的安怎想？你会怎么去思想这件事呢？可是上帝就是要你把它写下来。你知道，在你写的年度计划里面，你根本有些事你是不信的啦。可是你天天去念它，你天天跟上帝讲，这就是你给我的计划啊。上个礼拜我在读到约翰一书5章14节的时候讲到，他说：“你们若按我的旨意求什么，我就怎么样，我就听你们。你若按我的旨意求什么，我就听你们。”你知道这是我的旨意啊，所以你每天听到邻居在那边喊，两个老先生老太太在那边喊来喊去，你就搞这一定等啊，你信吗？哎呀，画就顾了。你仔细看17章接下第9节，上帝就跟他讲一件事情，他说：“神又对亚伯拉罕说，你和你的后裔必世世代代如此。”然后接下来，神要有一个例子，神要做一件事，确定我跟你的立约。这个例子，这个约就是所谓的割礼。你知道这个割礼在男人的身上，然后你请你看下来，接下来第13节最后一句话，他怎么说？他说：“我的约就立在你们肉体上，做永远的约。”你知道接下来15节，神也把撒拉的名改过来。你知道当时跟他讲这句话的时候，请你跟我一起来读创世纪的第17章第15节开始到第18节。神要对亚伯拉罕说：“你的妻子撒来，不可再叫她撒来，她的名要叫做，我必赐福给她，也要使你从她得一个儿子。我要赐福给她，她也要做多国，必有百姓的君王从她。”亚伯拉罕就匍匐在地喜笑，心里说：100岁的人还能够得孩子吗？撒拉已经还能够。亚伯拉罕对神说：“但愿以斯玛利活在你面前。”上帝，你讲你会拗我信我的。上帝讲我出你一个囝，是你甲你某生，伊讲无法度，我要紧。上帝，你讲你的，不过我相信你已经使我以斯玛利。你知道，这就是亚伯拉罕。我们有的时候也是如此。我们写下来我们的信心和我们的祷告，但是我们的心里面却仍然过着我们在过的日子。所以接下来神做了一件事情，19节，神说：“不然你妻子撒拉要给你生一个儿子。”请注意，神真的爱你。神知道亚伯拉罕的心实在是没有办法被说服，但是神又爱这个儿子，所以神就跟亚伯拉罕说了第一件事情，他说：“你要记得，这个儿子他有一个名字，他的名字叫做。”
这是第一件事。你可以不信，但是你要学习做完全人。我先告诉你，他的名字要叫做以撒。第二件事情，他说到以实玛利，我也会祝福你，但是接下来你要知道，我要与你来立约，你的儿子叫做以撒。然后神接下来就做了一件事，我想求神祝福你，请你看我这里。我相信神不要你的生命当中把次好的恩典拿来取代最好的恩典。在你有生的年日里面，你要竭尽所能的依靠上帝，把上帝起初要对你的计划完全得着来祷告。神不要你用以实玛利来取代以撒，因为神说了，以撒就是以撒，以实玛利就是以实玛利。所以神不要你把次好的当作是最好的来用。第二件事情，我也想最后来提醒你，你知道神预备了一件事情，神预备了以撒，而且事先就告诉他。我想你要明白一件事，有很多人不能明白为什么是割礼，但是我想告诉你，以撒在出生之前，亚伯拉罕受了割礼。我要请你，你思想看看亚伯拉罕，他们每天两个人喊来喊去，喊来喊去，喊久了那个信心要出来。可是神为了让他的信心更加的确定，在他的身上行了割礼。这个割礼做一件事情，每一次当他说不可能的时候，当他看他自己生殖器官，当他看他自己的年纪，他没有办法。神给他行割礼，叫他要看天。我看看我自己，我没有办法，我要看天。你知道神很清楚的在这件事情上面做一件重要的事情。就是要叫亚伯拉罕确确实实的生命当中，他里面的那个不幸要完全的去除。阿门吗？这个割礼不是只是在你身体里面，在你身体上面做一个记号，而且要在你不幸的事情上面做记号。我要求主祝福你。我们今年我没有太多的时间要继续分享这个信息，但我简单的把重点告诉你。我们今年要谈到一件事：属灵、新族类、真门徒、全得胜。你本来就没有办法，你没有办法，我也没有办法。但是上帝说，请你跟我结合，请你跟我结合，请你跟我结合。你100岁没有办法，但是如果我愿意帮助你，所有不可能的事情都会在我的手中变成可能。我上场之前最后的一首歌，可以把它打出来吗？这首歌我如果没有记错，它的作者我有一天第一次听到，是在其他国家，在美国听到他这首歌的作者来。你知道这个人，他就在想，他有7个孩子，7个孩子有什么稀奇，对不对？不过就是生的比较多而已。可是这个人，他的稀奇不在这里，在那几千人的会场里面，他带领大家做一个见证，因为他是一个同性恋，同性恋到几乎要死掉的人，没有一个人可以拯救他的过程里面，他说神让他开始完全改变悔改，细节不能再多说，但是他从一个同性恋的患者变成一个正常的人，然后开始跟他的妻子找到他的妻子，然后跟他的妻子一起有这么多的孩子。我想你要知道一件事，对神从来都没有难成的事情，明白吗？你再一次的跟你自己讲，跟你旁边的说，在神没有难成的事。阿门。我可以分享博勋的事吗？他这礼拜去，对不对？去身体检查，对不对？办报告了。博勋那时候受洗之前是淋巴癌，医生说不只是好，而且看到那个肿瘤变小，对不对？我相信求神要祝福你。我知道有些时候并不好医，但是如果你愿意依靠神，你没有办法。但是神说看看我，亚伯拉罕看看自己，他没有办法生孩子。可是当神在他身上行割礼，让他可以重新抬头望天。我想求主祝福你，那是神在你和我身上最重要的计划。阿门吗？我们谈到彼得从船里面走出来的时候，我也想告诉你，那是不是割礼？那是不是割礼？我告诉你，
割礼是把你从你的骄傲，把你从你的习惯，把你从你的想法，把你从你以为的自以为是，把你从你以为的方法里面，从里面出来。阿门。一艘船上有12个人，最起码那些门徒，只有彼得跟耶稣开口说：“主，如果是你，请你叫我从这里走到你那里去。”彼得从这里走过去，在你周报的第1页这段经文，马太福音14章28节。你知道，只有彼得开口说这句话，这是不是割礼？是。神在祝福你之前，神也要你的生命当中领受这个割礼。这个割礼不一定是其他的事情，它可能是你生命当中你已经习惯的做事方法，它可能是你生命当中你早就从以前到现在每天常常作业的固定的模式，它可能是你从以前到现在你过去成功和辉煌的经验。我很早就知道一件事情，如果你要依靠耶稣，你什么事情都没有办法依靠自己。我记得26岁，我跟师母结婚之后，我做的第一件事情，就是在我生日的那一天，把我过去所有的准考证成绩单，所有我认为留下可以给我儿子做纪念，全部剪光光。我跟上帝讲一件事情，我说从现在开始，我要成为新造的人。那年我都记得，我在这个后仓路的一个830以上的一个房子，我跟师母在一起。我那天的生日我全部剪光光。我说我从现在开始学习一件事，不再看过去任何的历史，我要求神给我一切都是新的。我要求主祝福你。你知道那个割礼是你过去里面生命当中所有你认为 OK 非常 nice 非常好的东西，但是我要求主祝福你，它也可能是我们的懒惰，是我们的骄傲。但是你必须在生命当中受这个割礼，因为就像神跟亚伯拉罕说的，你要做完全的人。我愿意与你怎么样立约，而这个约要保护你，而且使你得着我起初就要给你的恩典。阿们吗？你仔细想想看，如果亚伯拉罕没有成为完全人，他从心里面不相信上帝说的话，神就给了他一个儿子，你会得到什么答案？亚伯拉罕会发生一件事情，好啊，上帝你给我一个儿子。可是我已经快死了，我100岁了，我老婆90岁了，所以我不太确定我能不能够把这孩子养大，我不太确定我能不能够看到这个孩子成熟。你如果有机会去读创世纪，你就知道以上的个性是什么。神给这个儿子的个性非常非常的，不会让这个爸爸每天心脏跳100次、100下。这个孩子的个性非常好，神知道你要的。我要告诉你。对人不能，但对神可以。你愿意在你生命中受这个割礼，我相信神要在你生命当中赐你新的喜乐。阿门吗？跟你前后左的讲，神定要赐给你的，必然是赐给你。阿门。自行之前，我们要在领圣餐之前，最后一段经文，请你跟我一起来看，就在创世纪，一样在创世纪第15章是什么呢？创世纪15章第8节找到的，请你说阿门。说你为我取1只3年的母牛，然后母山羊、公绵羊，然后以下，接下来11节，然后就有鸷鸟下来落在那死处的肉上，亚伯兰把它下飞，日出正落，亚伯兰睡了。结果第17节，神很清楚地告诉他，日落天黑，有冒烟的炉，烧着了火把，从那些肉块中经过。如果你还不了解这段圣经，不知道这个圣经的意义的，知道这个圣经意义的举手，已经知道这个圣经意义了，对不对？我想我们当中很多人知道，手放下来。创世纪第15章那个经文就是中东人立约的方式，这个方式是什么？再次提醒你，他说到每一个动物中间都要怎么样？从中间躲开。他的摆法就是这边1只，这边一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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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个约的方式是什么？再次说，就是你跟我立约的时候，我们把这些动物排起来，中间就是一个血沟，我要从中间走过去。你要跟我立约的人，请你在我的后面。跟我从这个血沟里面走过去，我们从这里走过去到尽头的那一天，从那一刻开始，你的事是我的事，我的事是你的事，我与你世世代代为盟，这就是盟约。神用了亚伯拉罕最能够明白的方式跟他立的这个盟约。你今天凭什么说上帝要按照祝福亚伯拉罕的方式祝福我？因为我们是亚伯拉罕的后裔，因为神跟我们的祖先亚伯拉罕立约为记，阿妹吗？所以我们所有在亚伯拉罕里面，在耶稣基督里面的人，都要得着一个恩典，就是得着祝福和保守。昨天我们在上受洗课程，有人不太明白，我说我们为什么要11奉献？我说11奉献对有父母的孩子来讲，第一件最重要的事情是什么？你知道吗？
11奉献对有父母的孩子来讲，第一件重要的事情就是你的健保卡的次数可以使用这样下降。你1年可以使用24、30次，1个礼拜1次的，1人有52次，几点，对不对 ？OK。